谈就医知识，究养生之物，解疾病之祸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老安谈健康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老安。近来呢，随着气温的下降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？身边呢咳嗽的人渐渐多了起来啊，别提多难受。甚至啊，有些人在睡梦中就能硬生生的把自己给咳醒了，不仅影响自己啊，还影响家人的休息。今天啊，老安就来告诉大家一个止咳的方子啊，请大家收藏起来。化橘红啊，是广东化州的一种道地药材，也是呢10大广药之一。化橘红性温，味辛苦，可以啊消痰、利气、宽中、散结、散寒发表。它呢有很好的燥湿化痰、理气宽中的功效，适用于胸中痰滞、咳嗽气喘、饮食积滞、呕吐恶逆等症。在药品化益中呢，对橘红的功效也有所记载我们先看它的功效如下。第一个，止咳化痰。止咳化痰呢是化橘红最为突出的功效它针对风寒所引起的咳嗽、气喘、气管炎还有咽喉炎等等呢，都有非常好的疗效。但是注意它对于风热咳嗽的患者来说呢是不适合使用的。功效2，抗菌消炎。化橘红中呢含有柠檬烯，它有杀菌抗炎的作用。泡水喝呢，对于慢性支气管炎和肺气肿等等这些患者呢有一定的帮助。功效3，消积止呕。化橘红呢具有宽中利气的功效对于肠胃的消化具有帮助作用，因而呢可以缓解胃部的消化压力，适宜呢饭后饮用。但是要注意，如果是因为上火导致的咳嗽、咽喉肿痛的人群呢，不能使用。由于化橘红偏温性，这个时候使用呢反而容易加重病情。那么化橘红应该如何使用呢？我们来看，开水泡饮化橘红就是最方便的方法。对于咳喘咽痛的办公室人群来说呢，建议大家常备化橘红，因为它对咽喉亚健康的人群有非常好的疗效。如果您嫌苦不方便饮用的话呢，可以选择呢化橘红膏。化橘红膏炖煮8个小时药用的功效呢发挥到了最大，而且呢其中还添加了茯苓、雪梨、生姜、蜂蜜等等这些好料，口感会更好。对于女性朋友和小朋友们还有寒性体质的这个人群呢，都可以放心的使用。秋冬季节容易感冒咳嗽，建议呢大家家里常备化橘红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建议您分享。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同时呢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。科学养生，关注老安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